带老铁一起看一下吧。此台车呢，为了修底盘异响，换了多少配件啊？球头、拉杆，包括减震器都是刚换的，而且呢是昨天换的。再来看看右侧，也是同样如此，平衡杆的吊杆、减震器、底盘配件呢几乎换了一个遍。经过了车主描述了故障现象，走颠簸路面出现的当当当当的异响声，尤其是走搓衣板的路面，跑得越快，脚底下呢震动呢也非常的大，咯噔咯噔的异响声呢传在驾驶楼里边呢非常的刺耳。车辆到店底盘呢我又重新给它检查了一遍，下支臂的胶套包括前刹车分泵，左右两侧呢我也都给它看了一遍，也没有光亮，没有间隙。之前呢换的新配件呢咱们没法给人家看了对于底盘呢换了这么多配件，问题没解决，最上火的人呢就是车主。今天的车主找到我像这种问题经过了我试车和检查，最后问题我们已经发现了。下面呢就带老铁揭晓。我现在手指的位置呢就是这台车的方向机，下面呢用手晃动一下，咱们一起来听听这个方向机的声音。仔细听，明显有刚当刚当的异响声。这是用手晃动的声音如果车跑起来，车身上有载重，这声音呢肯定不能小了。下面呢咱们就维修方向机，咱不给它更换。车主刚才跟我说了，发现问题了，咱给他换了得了，赶紧给我整好了得了。我跟车主说呢，不用更换，咱们直接呢调整一下就完事了。对于调整方向机呢，首先呢把元宝梁呢咱们先往下抻一点，然后把方向机螺丝给它拆掉。因为方向机呢包裹在元宝梁里边，拆掉了方向机露出来了。下面呢进行调整，找个小扁撬插在这个插牙里边，然后呢拿扳手顺时针的方向拧1/3就可以了。我来教你们一下看看拧多少为准。就这么大行程就可以了，千万不要拧大劲了。如果拧多了，车跑起来之后导致方向不回位，有可能引起呢交通事故。一个小小的问题咱们就解决了，就是一个小问题。现在老铁们修车就怕这样式的，小毛病呢被大治。修车跟人治病是一样的，本身说一个脑瓜子疼，咱们花5块钱买一盒去疼片就能解决的问题，到医院又给你开药，又给你检查，各个方面都下来花个1-2千都算正常。说白了就是没找到好医生。看到这里老铁，我这种维修方法你们满意吗？如果你们的车辆有问题困扰着你们呢也可以随时来咨询我。最后一步咱们把元宝梁螺丝呢都给它紧住了，然后呢咱们再晃动一下方向机，看有没有间隙了。现在呢咱们晃动是没有间隙了，咱们再来听一下，看看这个还有没有之前这种刚当刚当响声了。咱们再晃动，现在晃动呢一点声都没有了仔细听。问题咱就以省钱的方式给车主解决了。我为老铁们省的钱，你们回家买点肉包点饺子吃，它不香吗？